刚刚，当 Figure 03在工厂开启了漫长的连续直播，波士顿动力也似乎是仓促地放出了 Atlas 的最新演示。2次180度灵敏转身，抱起一台约45斤的冰箱。在已公开的人形机器人演示中，这一搬运重量极为罕见。官方高调配文，真正的突破在于底层的强化学习和动态控制，通过支撑身体并考虑物体的质量和惯性来搬运重物，正在学习适应真实世界，进入动态的工业环境。但这是真的大突破吗？首先，必须承认它实现了一次底层技术的换代。老款液压 Atlas 的跑酷更多依赖提前设计的动作模板，再由控制系统在线调整，从而把预设动作落到真实环境里。而这次，它能在背负重物、重心剧烈偏移的瞬间，靠 AI 强化学习实时协调全身姿态、接触力和重心变化，化解惯性冲击。从虚拟训练到真机执行，直接稳定实现了重载场景下的动态平衡，确实代表着目前行业顶级的全身动态力控。至于很多人嘲笑它灵巧手不如对手，恰恰是对它能力的误读。Atlas 搬冰箱时，核心策略本就不是靠手抓，他用肩膀夹、前臂顶、膝盖做支撑，整套动作像极了经验老道的搬家师傅。而这正是波士顿动力从液压时代延续至今的核心基因，不是让机器人像人一样拿，而是用超越人体极限的姿态去扛。工业重载场景中，全身家暴本就优于指尖芭蕾，这符合物理的第一性原理。但请注意，波士顿动力工程师也亲口承认，为了搬这台冰箱 ，Atlas 在仿真环境里以完全相同的方式苦练了数百万小时，而一切流畅的动作背后是奖励函数调到位，物理参数设得准。可即便如此，放下冰箱时 ，Atlas 手臂那一瞬不受控的抽搐，在冰箱侧面留下的明显凹痕，都在提示着所有人，他接触物体时的无损保护和精度控制仍有很大提升空间。这就引出了一个更致命的拷问：如果不去重新调参，不改写代码，同一套动作换成材质、重心完全不同的新物体，它还能搬得动吗？如果展示不出这种跨物体的泛化能力，一台只能活在特定参数里的机器人，注定也熬不过真实流水线上的残酷历练。据外界估计 ，Atlas 售价在数十万美元区间，远高于特斯拉 Optimus 宣称的2到3万美元目标价，完全不在同一个商业化量级。被现代汽车收购近5年，波士顿动力累计巨亏1.38万亿韩元。更值得警惕的是，核心人才的连续流失，效力超过30年的 CEO 卸任，前 CTO 转投谷歌 DeepMind， 外界普遍将此轮人事震荡与现代急切推动商业化节奏联系起来。因此，面对2028年年产3万台的激进 KPI， 当前产能极其有限的 Atlas， 与其说在展示未来，不如说在做一次仓促的肌肉展示。而与此同时，当竞品早已在用可复现、可计量的现场数据说话时，波士顿动力的 demo 优势正在被快速稀释。Atlas 路线的终极考场可能并不在于精细产线，而在于靠着顶级力控去做人所不能及。高危化工厂的跨楼层搬运，海上钻井平台的设备替换，灾后废墟的非标重物清障。但或许这恰恰是波士顿动力 Atlas 最深刻的悲剧。它生来就是一个能进入人类禁区的特种铁人，却偏偏遇到了一家急于 IPO， 逼着他年产3万台去总装线搬运重物的汽车厂大股东。资本市场愿意为他写下多大的数字，就取决于他能否证明自己不是一台昂贵的炫技 demo， 而是一套稳定交付的工业产品。而这才是波士顿动力下一轮估值表里真正该填下的答案。